明天又要去补习班，烦死了。嗯，吃的好好饱啊，心情好多了。心情不好就暴饮暴食，吃吧吃吧，生了病我就有机会了。哎，药晶石一点闪光，虽然奇怪但很酷啊。波灵灵，是魔王在搞鬼，快跟去看看。嗯，好啊。孩子不舒服主要是因为体重超标引起的胆固醇升高。哎，这孩子心情不好的时候就爱大吃大喝，有那么多作业谁会开心啊。看，魔王在利用小胖吸收黑暗能量。波灵灵，快去找李时珍爷爷帮忙。嗯，嗨，跳，哈！波灵灵，百草仙境。对付魔王还缺少一位火麻仁精华。火麻仁有什么用啊？火麻仁属于一年生直立草本植物，我们常用的火麻仁的种子，它具有润肠通便、润燥杀虫的功效，也可以用来泡酒。魔灵灵，赶紧行动吧。嗨，魔王最近活动越来越频繁，要小心呐。还有，我最近感觉药晶石有点怪。嗯，看来你们的考验要来了。啊，什么考验？这需要你们自己去体会才能知道。哼，李时珍爷爷真小气，这都不说。我灵灵，去找火麻仁吧。啊？嗯，去吧，《本草纲目》会指引你们找到他的。可恶，又想跟我捣乱！迟早有一天，我要灭了他们！大王，是我呀！哎呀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阻止他们！大王，能不能给点厉害的法宝啊？火麻仁是个暴脾气，我给你愤怒之力，让他更加生气，无法召唤精华。哇，太棒了！这次要是失败，就去给我洗厕所。遵命。烦死我了！赶紧吃一个开心果，稳定一下情绪。气死我了！你们好啊，有事吗？你不生气了？我干嘛要生气啊？波灵灵，我们想借火麻仁精华，可以吗？当然。没门！你们给我，对不起，我一直控制不好自己暴躁的情绪，所以只能用开心果来帮忙。好奇怪的家伙。嗯。果然和大王预料的一样，这下要你们好看。开心果是什么？吃了开心果可以让人产生开心的情绪。好像很酷哎。波灵灵，准备配舞吧。没问题。你们两个站在这里真碍眼，活活飞腿！打吧打吧，等大王收集起黑暗能量，我就立大功了。捣蛋鬼，怎么哪里都有你？意不意外？惊不惊喜？真烦啊！知道愤怒之力的厉害了吧？好好生气吧。
哎，嘿，怎么冲我来了？啊，哎，啊啊！好好大的力气啊！我妈人本来就暴躁，又吃了被愤怒之力污染的果子，情绪失控了。波灵灵，对了，再给火麻人吃点开心果。苦毙了！哎，休想！哎，啊啊！啊！糟糕，只剩最后一个了。火麻人，干什么？烦人！啊啊！好开心，好开心呐、啊！别挡着我！哎呀，哎呀，嘿，嘿，嘿！最后的开心果被捣蛋鬼吃了。没办法了，野生用药晶石让我变强，我来控制住火麻人，直到他恢复正常。好、哦、啊啊！药晶石，百草精华为我所用。啊，奇怪，药晶石失灵了。我就说最近怎么不对劲儿。药晶石坏了，看你们怎么办。就算没有药晶石也要上，火麻人再这样下去会伤到自己的。就算没有药晶石也要上。人要小心。哎呀，好疼啊，敢用东西打我，我要毁了他。火火姐姐，我的药晶石。波灵灵是药晶石。药晶石没坏。波灵灵，药晶石充满了更强大的力量。草本仔，当心！大王，我终于成功阻止他们得到精华啦！不好，他要逃！野生，接住，快让我变强！哇，帅！药晶石样子变得更酷了。波灵灵，快一点！好，百草精华为我所用。波灵灵，草本精灵出击！再过来我就把它丢下去。弱点手镯。恶魔手镯怎么会大王手镯毁了。谢谢你们。不用谢。总算解决了。草本仔，药晶石怎么改变呢？恭喜你们通过了考验。李时珍爷爷，在药晶石失灵的情况下，你们依然不放弃，它感应到了你们的勇气，在吸收了足够的草药精华后升级成为白银级药晶石。之前药晶石进入了升级前的休眠，是你们的勇气让它再次苏醒。多亏药晶石化解了我的暴脾气，以后我要学会自己控制自己情绪，不再依靠开心果了。很好，不过魔王还在吸收黑暗能量，你们快行动吧。好，开始配舞。石同源，健康之源。波灵灵，天人合一。大王，再给我次机会。给我去扫厕所。大王，我错了。以后要学会用其他方式控制自己的情绪，不要一生气就暴饮暴食。我明白了。作战大成功，耶！
我们来比谁爬得高，怎么样？没意思，不敢爬。淘淘就是胆小鬼。谁说的？看，我不是胆小鬼吗？继续逞强，在危险的地方玩吧。受了伤，我就可以吸收黑暗能量了。你们如果不敢这么做，就是胆小鬼。好疼啊！要真是有反应的，一定是魔王在搞鬼。布丁丁，一定是他。啊，别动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嘿嘿，果然没猜错，又是魔王。又要麻烦李时珍爷爷了。哎，跳！哎，波灵灵，百草天机。李时珍爷爷，魔王又在捣鬼，快想想办法吧。是啊，李时珍爷爷，快想想办法吧。在危险地方玩摔伤了，看来这次对付魔王还需要一位桑叶精华才行。桑叶有什么用呢？桑叶是落叶灌木桑树的叶子，干燥后既可内服也可外敷，具有一定的止血化瘀的作用。天气炎热，来一杯桑叶茶也是件美好的事情哦。波璃璃，你要去找桑叶妹，我那令人头疼的妹妹。草本仔，你有妹妹，那她一定会帮我们的。唉，希望如此。本草纲目会指引你们，快去找你的妹妹吧。可恶，居然还想妨碍我。捣蛋鬼，差点忘了，那家伙被我罚去扫厕所了。真是的，谁替我去阻止他们？魔王大人，锦石魔愿为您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锦石魔是你呀？很好，不过我在这儿呢。不知大王有何计划？本王赐你一个可以制造幻觉的恶魔手镯，去阻止草本仔他们。属下遵命。又到晚上了，好恐怖，快快睡觉，希望白天快点到来。嗨，妹妹，好久不见了。哥哥。嗨。别怕，野生是我的好朋友。真的？是啊，桑叶妹，我们想借用你的桑叶精华。不要，我害怕。波灵灵，果然是这样的结果。有什么办法让他变得勇敢吗？有是有，就是能让人变勇敢的勇气泉，以前去过，但都失败了。为什么？哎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这么晚还出门啊？哥哥，我怕。什么声音？草本仔，等等我。踩得我好疼啊。不过你用这个手镯的伪装能力居然听到了重要消息。我一定要阻止他们。妹妹，对面就是勇气泉了，你再试一次过独木桥，加油哦！不要不要不要，我怕。草本仔，你带着它飞过去就好了。不行，欲得勇气者，需自行过桥。什么意思？意思是要想获得勇气，要自己走过去才行。可是天那么黑，我害怕。没事的，
我给你演示一下。你看，一点事儿也没有。李尚，走过去就好，别做危险的事。嗯，没事，没事。想要过桥，没那么容易。让你们看看恶魔手镯翻动的威力。啊，李尚，小心！啊啊，怎么回事？又是这样。虽然是幻术，但是很逼真。好疼。你是谁？哼，我是魔王最忠诚的手下锦世魔。又是魔王的手下。你在看哪儿呢？敢嘲笑我，看我的厉害。小心。你不要紧吧？只是小伤。都是我的错，如果我勇敢一点就好了。没事的，不怪你。波灵灵，你还真有两下。厉害的还在后面，有请魔王大人。这怎么可能？我要消灭你们。这可怎么办？曹文仔，我们用升级的药晶石对付他。好，超级药晶石启动吧。危险啊！哎呦，好痛，扭伤比我想的要厉害。李尚，小心。都是因为我才害了大家。不可以这样了，住手。不许伤害我的朋友。不要怎么回事？糟糕，幻术穿帮了。没想到那个小丫头这么乱来。李尚，让他看看我们的厉害。好，波灵灵，弱点快快闪现。没有影子，魔王是幻象。魔王大人，快消灭他们。百草金华，为我所用。斩心灵出击！大王，幻术穿帮啦！桑叶妹，谢谢你。是我该谢谢你。现在我终于可以用勇气拳让自己变勇敢了。不，你不需要，你其实很勇敢的。真的吗？谢谢。魔王还在吸收能量，我们是不是该先完成配伍呢？时间紧迫。我们开始配伍。药师同源，健康之源。波灵灵，天人合一。就给你治伤。什么眼神啊，我在这儿呢。涛涛，不做危险的事情不等于胆小啊，以后玩的时候要注意安全。我记住了。耶、yeah!